艺术水阁好，国情解说两句啊，和你做参考。解说，解文说字。好朋友，今日咱来讲一个啊声。国情啊，我知啦，较早一条歌，张宗荣老师作词，梁山兄作曲主唱，爱的呼声，咧讲沉闷的尊雷声，伴奏着凄凉的小吹声，哀怨的呼声，婉连我心声，毋是。今日毋是要来讲大细声，毋是要来讲爱的呼声，要讲声这里会当讲数量，会当讲分野，你敢要信？来记一个咧，咱讲选举的人，候选人莫去举咧，助手安尼加路伫咧话讲，吴国清议员候选人吴国清本人，谈遮拜托咱遮乡亲时代，安尼沿路行，沿路握手，一家一项行到头转来，总干事就会问啊，候选人你家己出去行，感觉票声声款？意思就是讲，咱按算起来，毋知外口面对咱的反应好甲歹。即句票声就是咧讲吼，选举得票份额数量毋知悬啊低，你家己估计咧。共即个咧，搁另外一句话，咱外口咧讲，请人客倒声济少，即两字倒声嘛是共款咧讲数量，咧讲份额，按起来吼无济啦，30倒尔啦。啊，共即个声，早前日本时代。搁有台日大书店内底一字词，即马原来民间可能较少听到，就是讲叫做分声。所以毋知影讲，伫咧专制的时阵，真侪人生理一个要做尔，拢会家己想大声啦，想讲吼，若地方关区的啦，也是讲议员啦，人因吼拢较有够力的，咱着爱抢一个分声，打一个1分，打一个2分的，意思就是讲按一个股份，按一个份额。互伊袂说讲保护咱即个头路共款，啊，毋过时代咧变迁，咱嘛知，即当阵是民主自由开放的天年。你若讲正正当当的生理，莫讲管区的议员啦，凊彩好心帮啊，拢毋敢来甲你啰嗦。咱要紧就是爱正当照行。啊，但遮讲即个分声，简单讲解说，现代应用就是讲叫做股份。你的分声济少，你即个事业即个头路内底。股份你顶悬顶价就对啊！啊，国情啊，声毋是干那讲数量，毋是干那讲份额呢，对啊，声嘛咧讲拿后咱知啊。原来另外搁一个词，讲起来分析落去，原来真趣味。这两字叫做肉声，毋过同款肉声，各种无同款的职业头路，解说无共。国情头拄仔咧讲选举的人，出外举卖去，我捌伫云林，捌伫台南，捌伫彰化，拢听到人。直接举麦克咧讲话发肉声，讲到尾啊，迄支麦克直接讲叫做肉声。今日啥物人要陪候选人出去扫街举肉声？这选举的人咧讲的。毋过你若做戏舞台顶咧讲肉声，啥做肉声？就是讲用家己正声，无迄个吊拿后用假声咧唱的。你知影？若京剧就是用假声咧唱，啊，若咱的歌戏、布袋戏，拢嘛是用肉声、本地声伫咧表演啦。